大家好，我是星期五的资深浩浩。今天已经礼拜六了，又有人来问说为什么礼拜六才发影片呢？因为星期五我们有一支全新的影片叫哭哭睡新的 MV， 你还没去看的赶快去旁边的网址点一下。接下来分享送过最浪漫的礼物。其实我觉得在我们两个相处当中，不见得是情人节才要准备一些什么东西给对方。其实我们可能把每一天当情人节在过，但是有一些可能不只是情人节，像是双方的生日，或是圣诞节啊，或者一些比较特别的节日，我们都会把它当情人节在过，等于是给自己更多生活上给自己更多一些小小的惊喜吧。那情人节我自己认为我送过最特别的礼物，是因为我们有一只小狗狗嘛，叫小吉，有一只小狗狗很可爱。那我当时就想说我来送一个这样子的东西，把它当作元素送一个什么东西给它好了。于是那时候我就想，我们很喜欢狮子王，所以我那时候就把一张狮子王的照片，我就去网络上找一张官方一张狮子王的图，然后我就把那个狮子王那个辛巴，不是辛巴，对，把那个辛巴把它 P 掉，然后把它 P 成我们家那只小狗狗。所以他我就送他一幅画，那画框还是去定做的，然后那个画就是那个狒狒举起我们家的小狗狗，然后那一幅画，然后那时候我就送给他。我觉得其实送礼物准备礼物的过程当中是很开心的，因为你在准备礼物的过程当中，你会发现说其实真的是非常重视这个人，才花这么多的时间，花这么多的心血在准备一个可能不是很贵的东西，但是至少充满自己的心意。然后对方在收到礼物的当下，可能不管是很开心的表情或很激动的表情，其实那个反应才，我觉得才是最珍贵的。当你知道对方是很喜欢你准备的这个礼物，或是对方可能很开心你在准备礼物的过程，对他的那个心意，我觉得才是最重要的。所以我觉得礼物呢，不见得一定要最贵，或一定要最特别，或怎么样。我觉得最重要的是双方的那份心意吧。现在仔细想一想，因为我刚才在想说我到底送过什么样的东西，其实真的还蛮多的。毕竟我交往也在一起也5年6年了，也是蛮久的。每一年光是情人节就5次嘛，然后可能生日又5次，圣诞节又5次，至少送了10几次的东西。那其实蛮多次的东西都还蛮呛的，像是我自己有缝过一个我们家小狗狗的娃娃，很烂，但我也有收过他很多很酷的一些东西，像是他可能手做的卡片。因为他说他在认识我之前，他是不太送人家卡片，但是因为他知道我很喜欢卡片，所以他会为了我可能花一些时间做卡片，所以我很感谢。大概就这个样子，好吧？今天礼拜六了，快礼拜天了，快来不及了，电池也快没电了，就这样。不知道大家满不满意这样子的一个礼物啊？不管大家满不满意，都希望大家赶快去看那个新 MV， 好不好？那祝大家情人节隔天情人节快乐，拜拜。